人家来讲，刚开始的时阵讲，迄个共识较无遐，大家无遐迄落啊。所以哈，因为外口咱进行咱要做套票的时阵，咱价位会去比讲大家会去分担吼，啊，因为有财产的问题啊，所以这迄落吼共识吼，慢慢就是讲，阮一件一项吼，去甲因讲，去甲因说明，啊，说明了，因感觉讲，对因的店家而来。哦，让游客会当愈来愈侪人去到因的店家，不管来体验的啊，还是讲来遐消费啊，哦，这是咱的未来休闲产业爱行的路。